2024年10月20号，这前几天我们国内的多个沿海省份报告了有海水倒灌的情况，那没有出现人员伤亡的报告，但是财产损失似乎是有一些的啊。从一些视频看来，这浪还蛮大的啊，可能有一个大几十公分的样子啊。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我们看一下几个简单的可能性，一个是海啸啊，一个是月球引发了这个潮汐效应。还有就是全球变暖，还有就是这是不是地下核爆啊。那我想最后一个就是核试验啊，海底的核试验可能性是较大的啊，因为其他的因素还没想到。你像首先排除啊，全球变暖这不太可能，不可能一下子一天之内几天之内就这样。我们记得过去几十年的时间这天天说海洋线上升，但其实地球变暖是非常缓慢的。那海平面上升，根据联合国的这个教科文组织的数据啊，这几十年来啊，也就是10-20公分吧。确实有一些国家像瑙鲁啊，已经做出了适当的反应啊，说举国要搬迁。那个国家确实是海拔太低了啊，这个人口也不多嘛，10000多人，搬迁也比较容易。那其他的因素呢？如果说是地震啊，应该讲这很容易就监测到。我们知道海啸是地震引发的，但是没有这方面的报道。然后就是月球，我们知道潮汐，像这8月15啊，我们的钱塘江大潮啊，这就是月球引起的啊，包括正常的潮汐啊，也都是月球跟地球的位置变化引起的。那这也不太可能呐，过去的记载都没有这方面的报道。然后就是核武器的试验了。这核试验在地底下跟海底下是主要的场所，如果在空气中爆炸，这有很多的负面。比如美俄在曾经核试验的时候有担心过是不是会把地球的大气层给引燃了啊，当然我们知道其实并不会啊，但是这确实影响是非常大的。比如说核污染啊，如果爆炸不完整呢啊，或者说就是原子弹这个类型的，可能就会有核尘埃。那海底下跟地底下显然这种风险就大为降低了。那海底下地底下其实过去几十年来这个活跃度这个试验程度是不断的下降的，特别是1996年啊，这联合国大会通过了一项国际条约啊，就旨在全面禁止核武器试验爆炸和其他任何的核爆炸，有效促进核武器扩散和核裁军进程。就我们强调1996年，就是其实往回算，这96年到现在也已经28年过去了，所以这有没有可能产生这么大的冲击波，从一个太平洋的深处，比如说中南的太平洋啊，一直到我们的沿海地区了，这可能性还是有，只不过说过去的时间很长时间都没有进行过核爆了。即使再往前推，太平洋深处进行核爆的次数也是非常有限，所以我们数据应该说是很少的。但是从海啸或者说地震，我们知道地震就是引发海啸的嘛，那么从这个角度来看在1960年的时候，智利一次大地震就造成了太平洋对岸的日本有一次剧烈的海啸，导致了日本超过800人死亡，还有150000人是无家可归的。能够跨越整个太平洋还是斜跨的，我们可以想象其实它是有这样的能量的。1996年这个条约的约束力有多强呢其实不强，它只是一个政治上的约束，并没有法律效应上的约束。就是1998年的时候，像印度啊、巴基斯坦先后都进行了核试验那么他们进行核试验不会在太平洋这边嘛所以这些数据在太平洋这边的数据应该说是空白的。那后来印度跟巴基斯坦有受到广泛的制裁吗？其实也没有没有法律效应。那再往之前，其实美苏争霸的时候大家都在尽量的减少核扩散的风险，尽量减少核试验特别是古巴导弹危机之后嘛这大家紧张情绪在提升。在70年代的时候，美苏的力量来到一个齐平的情况，就非常容易擦枪走火就引发全球性的核大战。那之后这种核裁军的声音就不断的扩散开大家都不愿意走到那一步。但是前苏联解体之后美国倒是非常主动的更加积极的去推进这核裁军。一方面是这个核战争没有赢家，在其他所有国家里面，常规力量已经没有谁能够挑战美国了96年的时候嘛
啊，那么只有核武器能够真正带来平衡，所以说如果真正的落实下去，对美国是最有利的啊，用常规武器就能够统治全球了，而且呢美国还逐渐发展成熟了一套用计算机模拟核爆炸的这种能力，那么其他的国家是没有的。那么在90年代的时候，互联网可以说是美国独家拥有的啊，特别是这种高端的芯片，包括软件啊，用来模拟核爆炸的，这都需要啊大中型的、超级的、巨型的计算机。那这其他的国家就没有这样的能量嘛？这当然这方面就更加的积极。从这个角度看，全世界从1996年以来，美国收集到的核爆啊、模拟核爆的数据肯定是全世界最多的，也就是它可以尝试在世界任何一个角落里，点燃一个核弹啊，各种当量的啊，这种小当量的、微型化的，1-2万吨当量到这种5000万吨乃至于1亿吨的当量的啊，在城市、在沙漠、在人群密集的，还是说在海底，还是说在乃至于太空，还是说500米还是1000米的高空、10000米的高空，乃至于平流层啊，是使用原子弹没有带放射性这些是不是脏弹，这些方面都可以进行测试。所以我们说它可以比较有效的去估测这种后续的环境影响。那这是一个理解角度。还有就是与美国关系比较好的，特别是像以色列啊，这像同穿一条裤子似的，那么它当然也有大量的数据啊，所以说以色列可能拥有核弹这个猜测是不绝于耳。还有就是日本有没有可能拿到相关的类似的数据啊，包括其他的欧盟的一些国家有没有拿到类似的数据。那根据我们这两个粗浅的结论，特别是这第一条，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确实可能有这个能力，带有指向性的在某个方向产生环境影响。那美国有没有这个意愿呢？他自己的核数据应该说是非常充分的。那是不是日本跟韩国借用美国的一些核原料来进行测试呢？这可能性有啊，这可能在美国的指导下、支持下。但是呢，就算有，应该也只是表达了美国的核战略啊。那么美国能把这么核心的东西完全交出来的可能性是极低的啊，他不会轻易的扩散到如此的层面。所以日韩的方向包括其他的国家就算有，应该说也是围绕着美国的战略来的，所以说就分析它也就差不多可以了。96年我们刚才说他主要想推动进行核裁军啊，他也不想花那么多钱维护这些基本上不太可能用的东西嘛，然后自己有能力进行别人不可能进行的这个试验。那现在确实这个局面就不一样了，因为这中美的力量在常规军力上面，事实上美国应该是感觉到力不从心，特别是在全球范围内，他要保证一个绝对的能力应该说是缺了几个关键的支柱。那么还有更加紧迫一点的，我们看到我们中国在9月25号早上8:44从海南发射了一颗这洲际弹道导弹这1200公里12000公里那么这个射向的位置倒是让人觉得可能跟这个，假如有这个核试验的话，这个位置可能有一点重叠这当然可能就是作为一种回应，我们说它这个是不是有这样的动机似乎这是一个方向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它的民兵3在去年的时候实际上就失败了，英国也失败了这全世界这就我们中国是成功的洲际弹道导弹，那他是不是想找回一点这个存在感呢这是一个方向。还有就是这2天我们知道金砖峰会正在进行这个时间点跟这方面也是比较凑在一块的，因为美国的美元霸权基本上真正的基石是来自于美军的全球的霸权，所以现在的这个局面跟28年前1996年是完全就不一样的。当然我们也只是简单的粗略这么分析不表示说一定是这样子也许地球上还有其他未知力量呢其他我们还没有认知到的方向没有讨论到的可能性。但是如果美国真的是往这个方向上走的话是他们的这种布局的话，那就显得非常的不专业，因为我们也没看到有任何的
通报啊，这核试验既然是这28年都没有大规模的进行啊，这只有像印度啊、巴基斯坦这些国家，而且他们也都进行通报了，对吧？那么这就显得非常的不专业了，而且是把这个国际的紧张局势往前推的这么一个方向。你看我们的这个洲际弹道导弹是有通报的，而且呢，我们是没有带核弹头的啊，它不是一次核爆炸啊，它是一次。可以说是载具的一个测试，而不是核爆本身，这是完全就不一样的一个，一个纯粹只是展示一个威慑啊，另外一个产生实质性的这种危险啊，那这是不同的。当然，我们说还是回到那句话啊，希望不是这个方向啊，因为美国的这种核载具的能力其实并不强，即使往这个方向走，也只是强行的往尊啊，这真正达到的。震慑效果其实是有限的，因为你真的产生重大的破坏了，比如人员伤亡了，那这个情况那就不一样了。这话说回来，这倒是期望，或者不是说期望吧，就是相比这种核威慑的平衡来说啊，寻找平衡这是很艰难的啊。那么是不是有大自然的可能性？像刚刚说这个变暖的问题啊，它是不是正在处在一个自变的阶段？或者某种特定的力量会产生这么大的影响呢？那我们全人类就可以一起花时间去把它给揪出来，反倒不用去争那么多东西啊，可能我们还得同心协力去解决地球很多未知的威胁啊，那我们还可以全人类进行大量的合作啊。不管怎么讲，是竞争也好，合作也好，肯定还得谈啊，谈这是不管怎么样都要进行的啊，这希望是能够安然的度过啊，我们现在这种竞争的态势，希望有很多问题啊能够尽早达成一致意见啊，虽然我们知道这难度非常非常的大啊。好，那这个片段我们聊到这。